信息，美军还向这些恐怖分子抛出了橄榄枝，穿越交出黄金，美军就可网开一面，并且保证他们的生命安全。随后，美军运用直升机将飞过来的50吨黄金全部运回国内，为避免狗命风声，还特意将押送时间选在晚上。据报道，巴比斯正是该恐怖组织在叙利亚贝尔祖尔省的最后一个据点，目前正处于美军团团包围之下。实际上，美国在全球耍流氓的事情可没少做，远的不提，就拿近期的委内瑞拉内乱来讲，被逼马杜罗下台，不仅指使英国克罗韦邦存在英国银行的价值12亿美钞的黄金，还在近日冻结了马杜罗政府存放在欧盟银行的250亿美元资金。至于压制委内瑞拉石油出口，打击敌对国的金融秩序，对白宫来说更是一贯的做法。250亿美元，只抵得上房产大亨特朗普的家族财产，可对于经济本就快崩盘的委内瑞拉来说，就是数量严重的药费、食品费。而美国依旧认为这是在尽快解脱委内瑞拉人民，只有马杜罗彻底垮台，他们才能过上幸福生活。自特朗普下达撤军令以来，美军就一直在叙边境徘徊，这一度引起外界对白宫撤军真实性的质疑。专家认为，美军大批撤离已成既定事实，但特朗普绝对会留下数百兵力干涉叙北部局势，那里有美国最好的盟友库尔德，也有企图剿灭库尔德的土耳其。只要他们在，巴沙尔就难以完全控制叙利亚。而对英法等国际联军来说，美军单面撤离意味着他们将失去依靠，但特朗普也很清楚，国际联军已经掌控了大半个叙利亚，再与他们周旋下去，美国终将因小失大。对比之下，收缩战略重返亚太和拉美更加划算。